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潭州设计学院学习。我们今天一起来学习 CDR 软件。CDR 软件的全称呢叫 CoreJoy。我们今天使用的版本是 CoreJoy X4的版本，希望同学们都能够下载我们统一的版本进行学习。今天我们这节课主要是学习 CoreJoy 软件的一个界面的认识。大家首先看到你电脑桌面的这么一个软件呢，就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 CoreJoy， 也就是我们简称 CDR 软件。那首先来看一下这上面的文件、编辑、视图、版面、排列、效果、位图、文本等等这些东西，我们叫什么呢？我们叫做它为菜单栏。那菜单栏的每一个下面呢，都有相应的子菜单。所有的菜单栏，并且包含这下面的子菜单呢，它都涵盖了我们 CDR 软件的所有功能的集合。在这个菜单栏里面，能够找到我们 CDR 软件的一些运用的东西。接下来这菜单栏下面的这一排呢，我们称之为标准。标准里面有什么呢？我们这里有新建、打开，等等，还有这些灰色图标，还有导入、导出等等这一些按钮。那标准下面的这一个栏呢，我们称之为属性栏。属性栏呢，这里面就有一些参数的设置。左边这一片呢，我们称作为工具栏。工具栏，工具是有什么用呢？工具是主要是辅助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呢，去完成我们的一些作品，辅助我们用来完成设计。下面这个栏我们称之为状态栏。状态栏这里有一个油漆桶，是进行一个颜色的更改。这里呢，像一支钢笔的感觉呢，我们称之为轮廓笔，可以进行一个描边的设置。右边呢这一片我们称之为调色板。调色板也是可以进行人为的设置。那我们在什么地方可以打开我们这些工作栏？我们在这个灰白色的区域这呢，右击鼠标，这里就有菜单栏、状态栏、标准、属性栏、工具箱、文本缩放等等这一些东西。我们只要单击前面的勾以后，你看单击一下它就消失了，右击鼠标单击一下它就显示出来了。那我们在这一边呢，右击鼠标单击工具栏消失。那我们在这里右击鼠标单击工具栏又显示出来了。每一个工具栏也好，或者说是我们标准属性栏也好，前面都有着这么几个小点。那这几个小点有什么用途呢？当我鼠标指到这、划过这的时候呢，它都变成了一个十字架的形状，说明了我们此时呢，可以对咱们这个工具栏或者是状态栏或者说是属性栏呢，可以进行一个拖动，单击鼠标就可以将它们移出来。我们要将它恢复到原有的位置呢，我们只需要单击鼠标将它靠近我们的边缘，此时我们就看到了一个形状，然后松开鼠标。我们也可以在窗口菜单里面找到工具栏，也是能够找到相对应的一些状态栏，对不对？这一边的调色板呢，是主要对颜色起一个填充、更改的作用。那我们也可以将它拖出来。那目前现在系统默认的调色板呢，是我们的 CMYK 的颜色调色板。如果我们要调整为 RGB 颜色的颜色板怎么办呢？我们只需要在窗口当中找到我们的调色板，打开我们的默认调色板，此时这个调色板就是为 RGB 颜色的调色板。我们要选择哪一个调色板，只需要把这个调色板拖进我们的右边框区域，然后将不需要的关闭掉，
就行了。中间这一个白色区域呢，我们称作为工作区。那我们平常做设计的时候呢，主要就是在我们工作区域里面进行完成。那 CDR 的这个界面呢，希望同学们对它能够自己去摸索一下。每一个工具栏呢，同学们都可以去点选一下。那以后的视频我们会逐一的对这所有的工具进行一个详细的讲解。今天的界面认识呢，讲到这就结束了。